哇！老娘，你给我买了这么多纪念土呀？是啊，也是要分给我们吧？不是分给你们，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我们做一点新年装饰，放在教室里呀。啊，那我做两个大灯笼放在教室门口。那我做中国结挂在黑板两侧。那我就做一幅新年鞭帽图贴在黑板上。那咱们开始做吧。好啊。貂蝉，这些粘土都给你。哎，好。拿出一张棕色卡纸做底色，掏出我吃饭的碗，用它比着画一个圆形。再把它剪下来，先给它做出一个正方形。先揉成一个圆形，拿出卡纸压一下，然后再压几个印儿。底色贴好了，拿出红色还有黄色的粘土做鞭炮。先把红色的粘土搓成一个小小的圆柱形，然后拿出黄色的粘土搓成长条。一样的方法多做几个。拿点红色粘土做中国结的绳子，拿出黄色做灯笼的底部，把黄色的绳子绕到红色粘土的两端，把绳结给装上去，然后啊，把底座给装上去。鞭炮做好了，把它贴到纸上。接下来该剪灯笼的穗子了。好了，把福字贴在中国结上。剪一点流苏。好了，再几个小花花。我的灯笼做好了，你们开。哇，大侠，你做的灯笼不错嘛。是啊，还挺好看的。那必须的呀。不过呀，跟我做的中国结比起来还差了那么一点点，你们看。貂蝉，你这个福字写的不错嘛，比你平常写字好看多了。是啊，貂蝉，而且这个中国结啊，是我见过你做手工最好看的一个。哎呀，平时我是不想做，怕超过你们。咦，还是看看我的吧。哇，是啊，这是我见过最像鞭炮的粘土鞭炮了。嗯，嘿嘿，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当然要做最好看的粘土鞭炮啦。嘿嘿，把我灯笼挂到门上去。那我去挂到黑板两侧去。我都贴到黑板上去。